凯特的替身慌了，害怕沦为王室的工具人，停止一切模仿工作。海蒂·阿甘是一位职业的真人秀演员，因为长相酷似凯特王妃，实现了靠脸吃饭的梦想。但是如今正处生死不明，海蒂·阿甘也感受到了压力和恐慌，宣布暂停一切工作。凯特·米德尔顿已经消失了3个月，没有人知晓他的近况，几乎是人间蒸发的状态。海蒂·阿甘曾经因为跟凯特共用一张脸，赚得盆满钵满，如今也萌生了隐退的想法。真人秀演员海蒂·阿甘已经模仿凯特长达10多年，一言一行一颦一笑都非常相似。最近接受了独立电视台的采访，澄清视频中的女子绝对不是自己，并不希望被无端卷入宫斗中，现在已经开始极力撇清关系。海蒂透露视频中的人肯定不是自己，当时网络上掀起了巨大的讨论，本人当时正在跟伴侣在喝咖啡。但是凯特热度实在太高，就连海蒂这个替身也可能被卷进来。看来这位真人秀演员真的是怕了，担心自己成为王室的工具人，因此提前接受了独立电视台的采访。在平时长得像凯特是一件值得自豪的事情，甚至还能变现和接代言，如今却是一件细思极恐的事情。越来越多的英国网友都自认为视频中的女子是海蒂，给她带来了很多的困扰。在镜头面前，海蒂分享了自己10多年的模仿生涯，并且认为现在是该结束的时刻了，不想被任何人利用。根据外媒报道，每当威尔士王妃怀孕或者生病的时候，海蒂都会暂停模仿秀。但是如今看来，海蒂可能直接放弃这份工作，选择另谋出路，或许才是明智之举。网络上的阴谋论越来越疯狂，就连海蒂都被无端卷进来，看来她真是怕了。因此面对镜头的时候，海蒂斩钉截铁说不是自己，就是怕被别有用心的人利用。回忆起这段时间的经历，海蒂也感觉很诧异。尤其凯特的购物视频被爆出后，海蒂成了重点怀疑对象，几乎所有人都认为自己成了王室安排的替身。海蒂感觉到又恐怖又离谱。事实上，海蒂的人生经历也很复杂，之前只是一个餐厅服务员，因为长得像凯特参加了真人秀。模仿凯特在英国是合法的，海蒂也赚到了不少钱，但是现在却要忍痛放弃自己的职业。海蒂本人爆料，自己跟电视台签约，衣食住行都由对方安排，竭尽全力模仿凯特的一言一行。按照公司的规定，海蒂私下不能外出，所有的派对和见面会都要经过公司的同意。因此海蒂认为自己根本没有时间，也没有理由配合王室愚弄大众。视频如今已经发酵了好几天，海蒂也是第一时间辟谣，跟凯特失踪案撇清关系。从海蒂的反应来看，或许真的被舆论整怕了，也担心自己会不明不白消失。参加电视台的访问，一方面是为了表明立场，另一方面也是做给王室看的，不要什么脏水都泼到海蒂身上。一个优秀的真人秀演员，或许会彻底终止职业生涯。海蒂不敢要这波流量和泼天富贵，其实选择急流勇退才是聪明的做法。